爸爸去做医院的时候，你们看到的呀。对孩子最大的贡献是让他们的所有的东西 都比人家慢了很多很多，根本都衔接不上。现在最重要的是先赶好把这个治疗疗程给做完，跟他妈妈办个结婚手续，让妈妈能够正常的回到台湾帮忙照顾孩子。最大的希望就是让孩子好好的恢复他们的正常生活。